巨好吃零食摆塑料渣的香蕉酥。家里几个没人吃的香蕉，去皮切成小块，倒入碗中，用擀面杖按压成泥。蛋挞皮提前解冻，去掉锡纸，放入烤盘。取一勺香蕉泥放在蛋挞皮里，对折捏紧，抹一层蛋黄液，撒少许黑芝麻做装饰。放入烤箱，上火200度，下火150度烤18分钟，烤至表面金黄即可。超级酥脆又好吃的香蕉酥就做好啦！里面的馅料还可以换成你喜欢吃的任意水果。喜欢的伙伴双击收藏，关注我吧！简单美食每日更新。